你上次要抓我，对不对？嗯。哦。我叫李荣华，今年73岁，这位是我的儿子，今年43岁。当他出生的时候，医生说，糖宝宝的孩子对他们需要比较多的照顾。在旧制里面，身心障碍手册是永久有效的，换了新制是每5年就要去换证一次，没有换的就自动注销，所有的福利都取消了。要拿到这个证明，我们还要到医院去做一次鉴定。我已经73岁了，我也不知道我将来还有几个5年。我不在的时候，有谁会来帮他？喜欢你，喜欢我。在这个过去4年里面，我跟蒋万安见面无数次，他认为是对的事情，就会坚持去做争取的一位立法委员。很多家庭就像李贝贝一样，花很多的心力照顾很身心障碍的朋友。所以在立法院提案修法，通过很多次的质询跟卫福部沟通，所以现在我跟社家属沟通确定，整个修法的方向不可逆的身心障碍朋友就是发给永久有效的身心障碍手册。那第二个，我也督促地方政府要求，对于今年7月换证大限到期还没有换证的身心障碍朋友，不得进行注销。对对，这个对对弱势照顾我一个不能少。蒋万安真的很实在，来替我们身心障碍的孩子争取权利、争取福利、保障我们的利益的一个立法委员。我相信只要他在，我们有信念，我可以带我儿子勇敢地走下去。